弟兄姐妹平安，很高兴今天主日的早上，我们能够一起来到神的面前来敬拜他，用诗歌来赞美他。我现在要读一篇的诗篇，诗篇95篇。来呀，我们要向耶和华歌唱。向拯救我们的磐石欢呼，我们要来感谢他，用诗歌向他欢呼，因耶和华为大神，为大王，昭呼万神之上，地的深处在他手中，山的高峰也属他，海洋属他，是他造的，旱地也是他手造成的。来呀！我们要齐声敬拜，在照我们的耶和华面前归下，因为他是我们的神，我们是他草场的羊，是他手下的民。唯愿你们今天听他的话，你们不可硬着心，像当日在米利巴，就是在旷野的玛莎。那时，你们的族中视我看我，并且观看我的作为，40年之久，我厌烦那世代，说这是心里迷糊的百姓，竟不晓得我的作为，所以我在怒中起誓，说他们断不可进入我的安息。至上上帝在至上天里，至上上帝在至上天里，天地任他当说起，在上帝。我们同心低头来做个祷告。我们亲爱的天父，广阔宇宙万物的全能神，你是可畏的，是永远到永远不变的真神，是言语无法形容的神。神啊，我们是你微不足道的被造物，你却拣选我们与你同工来维护这个世界。你深深地爱我们，你用你的独生子耶稣的宝血救赎了我们。我们以有限的智慧承认你确定是那位自由永有的真神。今天早上，我们谦卑地求你鉴察我们，知道我们的心思，试炼我们，知道我们的意念，看在我们里面有什么恶行没有，引导我们走永生的道路。求主这个时候预备我们的心，接受你的话语，恳求神。你也将聪明、智慧、有能力的语言赐给你的忠心仆人肖志勇牧师。我们谦卑的祷告是奉靠我们的救赎主和永生的希望耶稣基督的名祈求，阿门。
Good morning, family and friends. Welcome to our child dedication service this morning. Can you hear me at the back? Yeah? All right. We praise God today that we have six families who will be dedicating their children. In Matthew chapter 19, verse 14, says, Jesus said, Let the little children come to me, and do not hinder them, for the kingdom of heaven belongs to such as these. The most important gift that we can give our children, or the greatest legacy that we can leave our kids, is for them to know Christ, to love the Lord God with all their heart, soul, mind, and strength, and to live for Him. Today, it's not just a child dedication, but it's also a parent dedication. Because we will not just be praying for the children, but we are also praying for the parents, and as they commit themselves to disciple their kids to love the Lord. So first of all, I would like to address the parents that are standing in front of us. I would like to speak to you now. And if you agree, please answer, I will. Now, by God's grace, we encourage you to teach your children about God, to pursue a personal relationship with Jesus, to teach them to obey God's word, to pray and to live a godly life, and also to be a godly example in your faith and in your life, and to make worshiping together regularly a priority for your family, and to make God the center of your home. Will you commit yourself to do this? If yes, please say we do. We do. Wonderful. Now I'd like to address all the family and friends that are here today. These children are going to be growing up in a community, not just in their family. We want them to see Christ lived out in us, in servanthood, in humility, in Christ-like love, in godliness, a life passionate after God. It takes a village to raise a child. Are we, church, are we family, committed to let Christ be magnified in our community by how we speak and how we live and how we love? Will we commit ourselves to God in working together to support the parents that are standing here today? If yes, please say we do. Okay, wonderful. Okay, now Father in heaven, we thank you so much for Andrew and Sarah. We want to dedicate to you Owen and Joel Hong. Lord, you have given them the calling to be parents. Lord, but with this time, you also enable them. May they be filled with your Holy Spirit and your word, so they can lead their child with godly wisdom, grace, and strength. May you bless this child, that this child would come to know your love and would grow up pursuing you with all their heart, soul, mind, and strength. May you fill this child with your Holy Spirit. May you protect Owen from the evil one. May their life glorify your name. In Jesus' name we pray. Amen. Amen. God bless you. Father in heaven, we thank you so much that Gary and Karen want to dedicate to you Kristen Haley Ngo. Lord, we have given them this calling to be parents. We pray that with this task you also enable them. May they be filled with your Holy Spirit and your word, so they can lead their child with godly wisdom, grace, and strength. We pray that you would bless Kristen, that she would come to know your love and would grow up pursuing you with all her heart, soul, mind, and strength. May you fill her with your Holy Spirit. May you protect her from the evil one. May their life glorify your name. In Jesus' name we pray. Amen. Father God in heaven, we come before you. We thank you so much that Brian and Valerie want to dedicate to you Scarlett Victoria Lim. Lord, you have given them the calling to be parents, but with this task you also enable them. May they be filled with your Holy Spirit and your word, so you can lead Scarlett with godly wisdom, grace, and strength. May you bless Scarlett, that she will come to know your love and will grow up feeding you with all her heart, soul, and strength. May you fill Scarlett with your Holy Spirit. May you protect her from the evil one. Their life, their family, glorify your name. In Jesus' name we pray. Amen.
Father God in heaven, we come before you. We thank you so much that Matthew and Hope want to dedicate to you the green Hope doing today. Lord, you have given them the calling to be parents, but with this task, you also enable them. May they be filled with your Holy Spirit and your word, so they can lead the queen with godly wisdom, grace, and strength. May you bless her, and that she would come to know your love and would grow up pursuing you with all her heart, soul, mind, and strength. May you fill Nagumi with your Holy Spirit. May you protect her from the evil one. May their family glorify your name. In Jesus' name we pray. Amen. Father in heaven, we come before you. We thank you so much for Wes and Grace that want to dedicate today Benjamin. Lord, you have given them this calling to be parents. With this task, also enable them, may they be filled with your Holy Spirit and your word, so they can lead Benjamin with godly wisdom, grace, and strength. May you bless him that this child would come to know your love and grow up pursuing you with all his heart, soul, and strength. May you fill Benjamin with your Holy Spirit. May you protect him from the evil one. May their family glorify your name. In Jesus' name we pray. Amen. God bless you. Dear God, we come before you. Thank you so much for Carlo and Veronica's family. Today they want to dedicate to you, Mira Chabel Khan. Lord, you have given them the calling to be parents. With this task, you also enable them. May they be filled with your Holy Spirit and your word, so they can lead Mira with godly wisdom, grace, and strength. May you bless Vera, that she would come to know your love and would grow up pursuing you with all her heart, soul, mind, and strength. May you fill her with your Holy Spirit. May you protect her from the evil one. May their family glorify your name. In Jesus' name we pray. Thank you.
我们今天早上的讲员是肖志雄牧师，他要讲的题目是建立与神宠的关系，记载在马太福音第六章第六到十三节，我把它读一遍。你祷告的时候要进你的内室，关上门，祷告你在暗中的父，你父在暗中察看，必报答你。你们祷告不可向外邦人用许多重复话，他们以为话多了必蒙垂听。你们不可效法他们，因为你们没有祈求于先，你们所需用的你们的父早已知道了。所以你们祷告要这样说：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我们将接下去的时间交给肖牧师。弟兄姐妹平安，今天非常的高兴可以在这里和大家一同的敬拜，一同分享神的话语。今天讲到的主题是祷告。有很多信徒信主多年了，但仍然说：哎呀，我不会祷告，我不知道怎么样来祷告。有人甚至会怀疑祷告是不是就在空气来讲话。有人会问，神既然是无所不知的，那么我为什么还要祷告呢？有追求的人可能这样问，怎样的祷告才真正能够蒙神喜悦的祷告呢？好，我们先来问一个问题，什么是祷告？到底祷告是什么呢？有人认为说，祷告是向天父来祈求，或者有人说，我在祷告当中感谢天父给我的一切的恩典。有人或说，祷告是寻求明白神的旨意。祷告是我们的心灵向神开放，祷告是信徒的属灵的呼吸，这都是非常非常美好的对祷告的定义。其实祷告也是个很重要很重要的方式，让我们每个信徒可跟神建立一个亲密的关系。唯有建立了亲密的关系，那么我们来到神的跟前，则必须要学习不单倾诉我们内心的感受，告诉神我的需要，还要学习聆听神的声音。祷告应当是对主与主对话，跟神有密切的交流，坦诚的交流。祷告也是我们认识神，直接来到神的跟前，经历神的最好的途径。祷告什么呢？它带给我们，祷告的人他会享受到神赐给我们内心的平安平静。不单这样子，一份非常宝贝的从天而来的喜悦。于是乎，祷告成为我们人生最大的享受。好几年前，我记得有一回，我躲在大学的图书馆里面，一早啊，没有太多人在那个地方，我找了个很安静的角落，在那边灵修祷告。灵修祷告完了，于是我就离开这个图书馆，回到办公室那边上班去。很奇妙，走路的时候有个人定睛啊，迎着我迎面来的有一个人定睛的看着我，
这个女士慢慢走到我跟身旁，这她在问我，很细致问我 Why are you so happy? 她说哎，怎么搞啊，你那么喜乐的。我完全不理解当时我脸上有那么喜乐的表现，以知道一个陌生人，一个不认识的人会跑到我跟前来问我这个问题。哎呀，我突然醒不过来，我说感谢主，因为刚才在灵修祷告的时候，我心里面充满了平安，充满了喜乐。弟兄姐妹，这可能也是你曾经有过的经历，是不是？祷告带给我们内心那种平静安稳，那种内在的喜悦是不可言喻的。有一回当耶稣祷告完之后，有门徒就来问他说了，求主教导我们祷告，像约翰教导他的门徒。当耶稣听到门徒这样发问的时候，非常的高兴了。于是乎耶稣就开始告诉门徒应当如此如何的祷告，这个成为我们今天常背诵的主祷文，这是主耶稣教导门徒的祷告。好，让我们慢慢的来诵读啊，或同声的诵读主祷文一遍吧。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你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门。一个非常非常宝贝的一个祷文，当我们好好默想的时候，我们在懂得怎么样祷告。当好默想的时候，我们祷告生活就慢慢能够晋升。我们在懂学习这个祷告的时候，就能够跟神建立更密切的关系。主教导门徒的祷告，其实是要帮助门徒建立一个健康的关系架构，一个健康的关系架构。这健康关系的架构，首要是我们每个信主的人要懂得与神建立一个健康的关系，一个亲密的关系，一个甜蜜的关系。因为一切的关系，人世间的一切的关系，都是建立在我们与神的关系之上。在祷文当中，不但教导我们如何建立与神众的关系，也教导我们建立恒的关系，这跟自己的关系，跟周围的人的关系，对事物的关系，甚至对魔鬼撒旦应有的态度，那种应该持有怎么样的关系。所以有众的关系，建立这个众的关系之后，就能够建立一个美好的恒的关系。在这个祷文当中，主教导门徒，他说你们的祷告的时候要这样说，第一句是我们在天上的父，我们在天上的父，何等的宝贝。第一句话就教导我们认识到我们祷告的对象是谁，是父亲，是天上的父亲。在希伯来人的观念的当中，父亲是慈爱、供应、保护者，是一家之主，是爱我们的、保护我们的、供应我们却需要的。但是对我们一些的弟兄姐妹、一些朋友，当他听到父亲这个名字的时候，可能心里面起了很多反作用，因为从年小的时候常常的被家里的父亲毒打、咒骂。我们地上的父亲有许多的软弱破碎，可能在你与我的生命当中造成了很多很多的不知很多的伤害，
所以听到父亲，听到父亲这个名字的时候，我们心里面很快就产生了反感。没错，在地上的父亲不完美，在地上的父亲有欠缺，对，就在地上的父亲可能对我们很多损害。但是我们信了主之后，我们记住，我们有位在天上的父亲，完美的父亲，慈爱的父亲，保护我们的父亲，供应我们的父亲，他补足了我们地上父亲一切一切对我们的亏欠。感谢主，因为我们的天父，他是创造万有的主宰，他是掌管万有的主，他是万福的源头。不单这样子，他是生命的主，生命在他手当中，他赐予每一个信主的人新的生命，属天的生命，就是神属神的生命。他是圣洁、公义、仁爱、信实的父亲。弟兄姐妹，每一次来到神的面前，当你与我们说我们在天上的父的时候，恳求着开我们眼睛，看到天父的荣耀，看到天父的美好，天父看到天父对信主的人的慈悲怜悯。我们感谢主，我们在天上的父，天上的父是掌权的父神，是拥有万有、创造万有的主宰。今天我们来到他跟前，我们知道我们要我们的我爱我们神是爱我们的，我们今天是可以在他来的面前蛮有信心，可以享受天父对他儿女们的慈爱。不单这样子，我们在天上的父，我们两个字实在是可圈可点。什么意思呢？今天不单是我的父，也是你的父，还是我们大家的父。就是说，当你与我信主那一刹那，神就将我接到父家里面去，在一个家、一个大家庭的里面，在这个神的家的里面，我们不再孤单，不再寂寞，我们已蒙收纳，成为大家庭的一份子。所以感谢主，你我信主之后，我们进入到神的教会，在大家庭里面，我们有很多弟兄姐妹，好像同路人，我们可切实的过彼此相爱的肢体的生活，都因为我们有共同的一位在天上的父。所以祷告是什么呢？祷告就是我们信主的人成为神的儿女，听到主耶稣，听到神对我们讲，你是我所爱的，你是我的爱子，我喜悦你，你是我的爱女，我喜悦你。于是乎祷告成为儿女，与天父交心交流对话。透过祷告，我们建立与天父心对心的关系，我们明白神的心肠，我们从神的角度看事情，明白神的心意。不单这样子，因为是我们的缘故，所以在祷告当中，我们组内的弟兄姐妹可享受在灵里面，在天父的里面彼此切实的灵交，不是吗？在祷告的当中，我们常常想到弟兄姐妹的需要，在祷告当中我们会为他们来祈求，这个在主的里面，这灵里面的相交。于是乎像我刚刚提过的，祷告就成为我们人生的享受，是我们信徒的幸福。我们继续看下去，这个祷文可分为两半，头三句是有关神的，可以说是建立众的关系，后面三句是关人的，我们下一次有机会一同敬拜聚会的时候才跟大家分享下一半。今天我们集中在头三句话里面，那三句就是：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没错，三句话帮助我们建立一个健康的、美好的、众的与神的关系。
当我们读到第一句话，有人都尊你的名为圣的时候，我们需要问几个很重要的问题。第一，我对神的名知道有多少呢？我对神的认识有多少呢？神的名对我有什么意义呢？是，我不告诉人家我信耶稣了，耶稣这个名字有什么意义呢？你知道吗？哦，原来耶稣这个名字就是说，他将他的百姓从罪当救出来。所以今天我信耶稣，他将我从罪恶的当中，就权势的当中，罪恶的咒诅当中拯救出来。你说耶稣叫基督，基督什么意思啊？哦，基督就是救主的意思，就是弥赛亚，旧约在旧约圣经当中神应许给以色列民的弥赛亚的意思，从神差派来是人类的救星。我的掌握有多少呢？读圣经当中我们读到万军的耶和华，全能的神等等等等神的名号，我们读到神耶和华以勒，耶和华尼西，我们读到很多有关神的名号，我们对这个名字认识有多少呢？这名对我有意识有多少呢？认识在乎什么？在我们在生活的当中经历到神的名字的意思，经历到神是这么信实的，神那么伟大的，神的掌管万有的，我们知道他是创造主，我们知道吗？我们经历过吗？有体验过吗？这个是知道的意思，不知道不单是头脑的知道，要心灵里面的认知，不单这样子，还有生活的当中的经历。我们怎么样知道，怎么的人是神呢？很基本的，最基本的是什么？当我每天打开圣经来读的时候，我们看到圣经里面讲到很多有关神的事情，我们在神的面前谦卑，恳求圣灵开我们心中的眼睛，让我们看到神的荣耀，神的权柄，神的能力，神的美善。那这个看到，这不单头脑的认知，乃是超越过头脑的认知，那心灵的深处，心里面的眼睛，属灵眼睛的开的时候，我们才能够清楚的看到神是怎么样的一位神。当我们有这个体会的时候，我们就能够在神里面谦卑的下拜。弟兄姐妹，当你读经的时候，有没有读到突然间你心里面有感动，有催逼，你要跪下来，或者你要站起来的，有没有呢？当我们说愿人之真理的名为圣的时候，我们必须要问，不但我对神的名认识有多少，我们一定要问我的生活上面，生活行为上面有没有尊神的名为圣。我们要检视我们每个人，我们每一天的生活里面，是否让人看到我们的时候能够尊神的名为圣呢？世人之所以愿意尊神的为圣，只看到我们生活为人有主的样式，有神在我们生命当中发放出来香气，有没有呢？弟兄姐妹，当每一次当我背诵这个祷文的时候，我说到愿人的尊你的名为圣的时候，这是我在神里面自我检讨的时候，在自我检讨的当中，我开始认识到我的软弱，我的需要啊！我在这个软弱的当中，我恳求神施恩给我，赦免我的罪。在祷告当中，我首先在神的面前看到我自己的破碎的时候，我需要神对我的医治。弟兄姐妹，当每一次当我们谦卑下拜真主回答的时候，就是我们要诚心实意认罪悔改的时候，这样子我们的生活行为才会有改变，越来越有主耶稣的模样，越来越有神圣洁的模范，让人看到我们的时候只能尊神的名为圣。不单这样子，当我们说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的时候，
我们必须要继续来发问，如果诗人要尊他的名为圣的时候，我当有什么样的责任，我当采取怎么样的行动。意思是说，如果我要其他还没有信主的人都能跟像我一样尊神的名为圣的时候，我就必须要赶紧的抓住每一个机会，将福音传扬出去，与人分享，我就得到福音的好处，告诉人这个好消息，不但属于我的，也可以属于他们每一个愿意谦卑到神的跟前来认罪悔改这主耶稣救恩的人。弟兄姐妹，愿真主的名为圣，是我们对神的承诺，我们对福音的委身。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第一，是要认识神，不是头脑的知识认识神，还有心灵的眼目都开，还有生活的当中经历到神的伟大。于是我们学习心想神，因为他是那么美好的，舌文从心里面涌出敬拜，涌出称颂。不单这样子，要看到神是大而可畏的神，说我愿意在神的面前敬畏神，敬畏神。于是乎，我会检点我个人生活，我审视我的所言所行，是有没有得罪神的地方，是能够叫神的名得的荣耀的。这样子，我就在神面承诺，我有一生传扬他的圣名。第二句，愿你的国降临。当我们读到这一，当背诵到这一句话的时候，其实我们必须要开始问几个很重要的问题。首先就是说，神的国与地上的国有什么不一样的呢？地上的国，我们看到现在正在世界各国，就是社会国家都是非常动荡不安的时候，我们知道，只要神的国才能带来安稳，神的国才能够带来国民带来真正的平安保障。我们需要问，当我们了解到天国上那么美好的时候，我们要多爱慕神的国呢，还是我仍然留恋这地上的国？我还认为地上的国可以满足我呢，还是我在这里已经没有办法得到我的人生的满足，我不再留恋，我要追求的是什么？我爱慕的是什么？是神的国。每个信主的人都成为天国的子民。彼得在这书信里面不是讲吗？我们现在是什么？是天国的子民，是个新的身份。我们能否对这个新的身份有认同呢？如果我们认同了新的身份的时候，我们这就要问了，我的生活行为是否与这个天国子民、天国公民的身份相称的？如果我要我的生活行为与天国子民的身份相称的时候，我必须要审视我的内心，问我自己，我的天国的法则，我的天国的宪章认识有多少呢？我是否愿意对天国的规章有所委身，愿意接受神的管制？最后，没错，成为神天国的子民，我们可以不断接受天神给神赐给我们的恩典，神给我们保障，很多很多传依。有没有想到，我们也应当知道天国公民当尽的是什么义务？这天国公民，我们有什么义务啊？主要临离开世界的时候，这样吩咐我们：你们要去，是万民做我的门徒，奉父子圣灵的名，就替他们施洗，然后凡我吩咐你们的，你们的教导他们遵守。这就是神给你与我天国子民的很重要的一个工作。这个地上我们懂得如何宣扬他的圣名，懂得如何的生活在地上，成为天国的子民。所以当你与我讲到愿你的国降临，当我们祷告的说你的国降临的时候，我就便会问，我的心是否向往神的国？
我们是何等盼望天国在人间，我们何等的尊崇神的能力与威严，我们接受神的权柄与他的管制，我们认同我们有天国子民的身份，我愿意履行天国子民的义务。主导文的第三句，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来神跟前，不但尊崇神，高举神，敬畏神，我们在神里面渴慕，渴慕神的国的降临，我们更深盼神的旨意能够在天地通行无阻。当我们今天祷告的时候，我们必须要问我这个人，我是属乎神的人，是天国的子民，我明白神对普世的旨意吗？刚才讲过一样了，就是我在这里有个责任要传扬福音，我知道吗？如果这个神的旨意的时候，我们就问我们应当如何的生不回人，才让神的旨意在地上通行无阻。没错，在天上天使服役的灵来替神来工作，在地上神差派我们，神给我们一个恩典，让我们可参与天国的事业。我们清楚我们在天国事业的当中，我扮演角色吗？我明白神对于我个人的旨意吗？我有没有寻求神，问神，神啊，到底你放我在这个地方，在多伦多此时此刻，你的心意是什么？你对于我的旨意是什么？我明白吗？弟兄姐妹，朋友，你与我，当我们以这个主导文来祷告的时候，在神的面前谦卑下拜，恳求来求问神，到底神啊，你对我的旨意是什么？你要我这里如何扮演什么角色来成就你对我的托付？如果说我们要接受神的托付，成就神的旨意的时候，我们一定要在心当中内心的深处确信神对我的旨意是最美好的。因为这个世界有许许多多的声音，许多吸引力告诉我们要追求什么，要追求什么，什么真什么什么才能满足我们的心？是钱吗？是势力吗？是地位吗？是名声吗？是我事业的成就吗？许许多多的声音告诉我们，可能也是人，我一生的追求是享乐，我一生的追求是能够找到美好的伴侣，我一生追求是什么？有好的儿女。到底你一生的追求是什么呢？什么真正能够满足你里面深处内心深处的渴求呢？弟兄姐妹，你明白吗？神的旨意是什么吗？你知道你与我的满足在乎什么？在乎我们生活在神的跟前，在乎你与我能够成就神对你与我的个人的托付。神必须要在神面前恳求神光照引导我，明白他对我的托付，然后我们恳求神加我们力量，给我们勇气，向着迈进，完成他在我心中的托付。当我们这样做的时候，我们在可以常常回顾，看到当我们行在神的旨意当中，他会带给我们人生多少的惊喜，他会我们成就他的作为，远超过我们所能够想象所祈求的，不是吗？检视下在过去一生的当中，多少时候我们在主的旨意当中的时候，我也经历过神出人意外的平安，神给我们看到我们如何啊事半功倍而成就他的作为。很多人生的喜悦惊喜都在乎你与我生活在他的旨意里面。愿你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什么意思？是你与我在神的面前确信神的旨意是最美好的，
无论是对普世的旨意，或对我个人旨意。所以我愿意在神面前谦卑的求问，寻求明白神的旨意，不但对我们这个社区，对我们这个社会，对我们这个国家，对我们这个世界，还有他对我个人，他的美意是什么呢？我愿意在神面前委身，遵行他的旨意，成就主对我的托付。跟着下来，我想带弟兄姐妹跟用人的时间安静，有点反省，再慢慢的将主导文的上一版背诵，慢慢的背诵一两遍，一字一句的在神的面前靠着圣灵的恩典反思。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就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安静，我们必须要发问，我说哪些地方需要深化与主的关系？是我对天父敬畏的心吗？是对 我对天父的认识的尊崇吗？我对天国的渴慕吗？我说愿意寻求明白神的旨意，尤其是他对我个人的旨意。我说我愿意遵行神的旨意。我们必须要问，我应当如何的对神的名、神的国、他的旨意来委身？我应该在我日常生活当中做怎么样的调整，以致我落实的能够活出神的旨意，行在他的旨意当中？我们继续在神的面前安静一分钟。恳求圣灵借着主导文的头几句话，对你对我的心来讲话。好，我们同心的祷告。我们在天上的父，谢谢主耶稣在地上的时候叫的门徒祷告，恳求真理的灵引导我们进入真理。当默想主导文这几句话的时候，开我们心灵的眼睛，改变我们心思意念，让我们愿意谦卑在你跟前，放下心中的执着。因为当我们所能眼睛的开，看到的荣耀的时候，世上一切的虚荣，世上的一切的对我们的声音呼唤，都会慢慢的越来越变成没有意识。愿你的爱，愿你的荣耀与恩典甚吸引住我们，吸引我们众弟兄姐妹，我们懂得常常来的跟前倾心吐意，高举你，称颂你的圣名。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阿们。谢谢各位，愿神赐福给你们。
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神的慈爱、圣灵的感动，常与你们众人同在。阿们。